今天的主角鸵鸟蛋芝士蛋糕，芝士蛋糕吃过好多，但是用鸵鸟蛋做一个 cheesecake， 我还真的是第一次。首先要打开它，好了，我觉得还蛮好的。把它拿出来，哇！先要把这个蛋黄分开。130克的蛋清，但是只有100克的蛋黄，所以我在研究这个的时候啊，这个分量都量得好细。好了，把它拌匀。做 cheesecake 呢，材料啊要常温。我们的糖，一点点的香草。好，我们可以放到调理机里面。这个是 sour cream 酸奶油，3汤匙的玉米粉。我喜欢 cheesecake 是密度很高的，cheese 的味道一定要很浓郁的，因为它常温可以整块放。先把饼皮做好。那饼皮呢？这一次我选择了我自己的风味曲奇，我们用大概是33块。好了，把所有的饼干压碎。当然压碎的时候一定要用老恒河。这个是已经有化开的黄油 ，OK， 去搓它，去压它，让它刚刚可以压到成型。我一做这种呢，我就特别处女座，就如果它不平，我很怕切开一个 cheesecake， 然后一边是很厚的皮，一边是很薄的皮，我会疯。这个滑度啊，所以烤出来一定是很滑很顺的。现在就已经很想吃了。好了，现在烤箱是预热在150度，我们150度呢烤15分钟，然后降下来到100度烤1个小时。完美，但是呢，现在还不能吃。我觉得 cheesecake 芝士蛋糕啊，热的时候好难吃的，所以还是要进冰箱，起码6到8个小时后才能吃。鸵鸟蛋芝士蛋糕。